他们只要过个几分钟，他可能就会发出这种声音。治疗过咽炎的人就知道，几乎没有一个可以真的治咽炎的方法。但我这个办法是真的可以帮助你根治你的慢性咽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梁 BB， 今天我们要来讲的是慢性咽炎。慢性咽炎是一个受众群体非常广的一个病，我们几乎每一个人身边都有慢性咽炎的患者。很多人他自己可能就是一个慢性咽炎患者，但是他却不知道。慢性咽炎的人呢，他会经常的喉咙干、喉咙痒，包括咳嗽，经常觉得自己的喉咙里面有异物感，就老觉得有什么东西卡在这。早上起来的时候会有痰，然后刷牙的时候会干呕。最形象的一个形容慢性咽炎的人，他们只要过个几分钟，他可能就会发出这种声音。就像跟清嗓一样的这种声音，这种大概率都是慢性咽炎。我们同龄人当中，包括我们的父母长辈当中，有非常多这样的人。而且这个病呢，如果你去医院里面去治过，你就知道，你花了很多钱，但基本上都是治不好的。它会基本上维持几年到10几年，而且严重的慢性咽炎，它对你的生活是有很大的困扰的。但我这个办法是真的可以帮助你根治你的慢性咽炎。我们全家其实都有一些慢性咽炎，你早上你就会听到那个此起彼伏的那个干呕的那个声音。但是呢，我的慢性咽炎是属于比较轻的，如果我身体稍微好一点，我是感受不到这个东西的。我爸爸的慢性咽炎是特别严重的，他就是因为抽烟喝酒，然后持续了几十年，用过各种方法，花了很多钱，都是治不好的。然后后来我们就有碰到一个中医，那个中医就叫我爸爸用红牛膝去泡水喝，红牛膝大概是长这样的，然后我爸爸就喝这个草药，挖出来，然后晒干泡水，喝了半年，坚持喝了半年，真的完完全全已经好了，他的慢性咽炎几乎没有再出现过。我们家到现在都还会挖那种红牛膝，然后晒在那边的，就是真的非常神奇。因为如果你治疗过咽炎的人就知道，几乎没有一个可以真的治咽炎的方法，而且这个方法听起来是不是非常的像偏方？因为我一开始知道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一直都觉得这是个偏方，我就觉得他们在那乱搞。后面我要做这篇功课的时候，我就去问了他们，然后我就去查了一下功课，就是非常神奇的事情是，真的在医学上面，怀牛膝和红牛膝就是有非常明确的治疗那个慢性咽炎的作用的，证明它就是有清咽和抗炎的确凿效果。但是目前来说，这个知道的人是非常少的，这真的是一个宝藏，你一定要去试一下。首先，这个东西它是叫牛膝，你也可以叫它这个西洋的膝，也可以是膝盖的膝，一个分为红牛膝，一个分为土牛膝，它俩的那个叶子的颜色是不一样，红色的这个叶子是红牛膝，另外一个是土牛膝。但是药效方面来说，红牛膝的药效是更好一点的。我爸爸自己喝的也是红牛膝，然后如果你觉得麻烦的话，你就去药店买，它会有这种怀牛膝，就是它会弄成这样一个一个的，你只要拿这个泡水或者煮水都可以，它没有就规定说你一次喝多少，因为牛膝它是无毒，而且它是性平的，它的禁忌非常的少，除了孕妇、姨妈期间是不可以喝的，还有就是脾胃虚弱、拉肚子也不要喝，还有就是有那种或者早的人也不能喝啊。我有看到就是说肾气不好的人也是不可以喝的。如果你要自己挖的话，你就去挖，挖了以后我把这个根部截下来，切成一小段一小段，然后晒干就可以泡水喝了。它是全天都可以喝的，没有什么问题的，你就每次抓一把，一天反复泡就可以了。这个方法是真的非常宝藏，一定要试一下。试了以后，如果有任何的反馈，你都可以反馈在这个视频底下，一定要转发给有这个需求的人，因为他们真的其实是很痛苦的，这个方法对他们来说是非常重要的。然后我下面就要跟大家说一下我另外做到功课，为什么有那么多人他的咽炎是没有办法完全的治好的。因为在医学上面来说，这个慢性咽炎它的病因很多，而且基本上都查不出来，所以你根本就不知道你真正的病因是哪个，你就很难去治愈它。包括你就算喝这个茶，你还是要去找到你的真正的病因。我这里呢帮大家举了几种比较常见但特别容易被忽视的病因，你们可以自己去对照一下。首先第一个就是胃酸反流，因为呢一般胃酸反流它会发生在你睡着的时候，所以很多人他不知道，更加不会联想到自己的慢性咽炎可能跟你的胃酸反流有关系。判断的方法是什么呢？就是你会不会经常你的锁骨窝这里会有一种疼或者是灼烧的感觉，以及如果你怀疑自己有胃酸反流这个问题，你可以在睡觉的时候把自己的上半身垫高一点，大概高个30度。第二天早上起来，如果你的慢性咽炎得到了很大的缓解的话，那你很有可能是由于胃酸反流导致的慢性咽炎，一定要去医院赶紧的治疗你的胃酸反流。针对这一类人，你也可以适当的去喝一些苏打水。第二个部分呢，就是鼻炎、扁桃体炎，还有就是牙龈经常发炎的人，这类人你的这些炎症也是会导致慢性咽炎的。所以如果你想要根治你的慢性咽炎，你要先根治你的这些炎症。关于鼻炎，我后面会有一些相关的篇章，你可以关注一下。那第三个病因呢，就是你工作的环境有可能粉尘太多了，然后你有可能经常说话，你的喉咙太劳累了。这一类人最常见的就是老师，最好的方法就是你直接把你的那个粉笔改成那种无尘的粉笔，或者你直接就是戴口罩，不然的话对身体真的很不好。另外这类人一定要多喝水。第四个有可能的原因就是因为你经常抽烟喝酒，
吃非常重口的辛辣的东西，所以你如果要真的根治你的慢性咽炎，你要减少这些东西，不然你慢性咽炎好了，你这边一吃它马上又得了。第5种就是免疫力低下的这个人群，因为任何免疫力低下的人群，它都是有可能会引起你的慢性咽炎的。比如说你经常熬夜、缺乏运动、营养不均衡。另外最后一个就是有可能你有一些维生素的缺乏。如果你实在找不到一些病因的话，你可以从这些方面去找，一定要好好的把这个抵抗力给调整起来。好，以上呢就是我帮大家总结的红牛烯这个方法，一定要试一下，真的非常好。还有下面的这些病因一定要去认真的改善，才可以真正的治疗你的慢性咽炎。好的，又是一篇我自己非常满意的，我希望大家可以来多多反馈，多多提意见，我们可以把内容做得更好，让更多人看见这样子。如果你有任何想看的功课呢，你都可以打在下面，我会挑取人问的比较多的一些功课去帮大家去做。后面我们会有非常多的减肥减脂的干货，你可能在市面上都没有怎么见过的那种干货。我是卢阳 BB，我们下期再见。